是好久不见的肖战吗？同样是追星，有的人追成了十项全能，有的人追成了泼妇，有的人在不断提升自己中追求快乐，有的人在不停挑剔贬低别人中享受变态的满足感。喜欢一个偶像，不是看你有几张2签的专辑，在饭圈的地位，而是看你学了多少为人的善良宽厚，做事的坚韧执着。喜欢的同时，也让自己变得更好，才是意义所在。